안녕하세요. 저는 王大陆입니다. 我演的电影《一万公里的约定》，我饰演阿轩这个角色，是个很可爱的好哥哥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 감사합니다. 안녕하세요. 我是周杰伦。如果你有梦想还没完成，如果有梦想想去完成，看完这部电影，你会有满满的正能量。 一直跑下去，是我和你的约定。